好，我们直播开始啊！欢迎观众朋友们收看这一期北境对话政委。好，大家好，我是郑伟。这我们嘉宾是第二次来啊。上一次我们5个多月前做了一场对话，非常的精彩。到今天为止，我这边还有很多我的频道的观众朋友在想念你啊，惦记问什么时候能把你再次邀请来，因为上一次的对话呢，你是惊艳到大家。是。好，谢谢大家的厚爱。政委的特色就是他会把他要讲的内容的资料准备得非常充分啊，论证的环环相扣。那么今天也是这样，我们今天这个标题呢，其实有一点点耸人听闻啊，就是说这个对赖清德这个斩首行动啊，中共会不会做？那么当然了，这个斩首行动，其实在中文语境里，我一直想找另外一个词去替换它，因为斩首给人感觉就是把这个人的生命要抹杀掉了，对吧？当然我们知道前一阵发生在委内瑞拉的这个抓捕马杜罗，其实它也算一种斩首行动，对吧？当然没有伤害他的性命，只是把他抓走了。那中共可能也可以做到这一步，就是不伤害赖清德的性命，只是把他抓走啊，把他从这个位置拿走，那这也算斩首行动，对吧？那么 OK， 你来聊聊啊，你是怎么看待这个标题？就是说原本呢就是要研究那个斩首行动的事情啊，原本也在研究的事情是说，如果斩首成功了之后，台湾会怎么样？会不会只是说群龙无首啊、大乱啊或什么之类的？但是我有就是针对这件事情，我跟我的军官的朋友谈过，就是台湾的职业军官，然后就有谈过这个问题。那军官的朋友他回答给我的一件事情，就是说他觉得这个斩首行动不太可能，所以他就是我们两个就是有经过大概半个多小时的去讨论，然后去做一个简单的兵推。好，那我这边来再分享一下说为什么其实这个斩首行动是不太可能发生的。那我们先来看第一张地图。好，这个地方就是士林官邸，就是其实台湾的总统的居所是公开的，就是大家都知道这个总统的居所一定会住在这个士林官邸里面，然后这个是法律规定的。好，那这个士林官邸虽然大家都知道它的地点啊，但是它其实有一个特性，就是说士林官邸的旁边其实是一座山，然后你看到那个山的另外一侧其实是国防部。好，那万一当战争这样子打过来，或者是敌军突袭过来有侦测到的时候呢？他们就会启动了紧急应变程序，那个总统呢就会躲到那个山里面。好，然后这个山呢，它其实是挖空的，它叫做横山指挥所。好，所以它其实底下是一个基地。好，你去看第2页。好，第2页的话就是这个基地的入口，只要这个基地只要印进来，然后你可以看到它的那个基地的那个旁边的那个水泥工事啊什么之类的，就是相当的坚固。其实飞弹什么之类要打下来也没有到那么容易。它就是当时蒋介石从那个中国回来的时候，可能就担心就有一天会有这一个登陆之类的问题啊，所以他就努力去花很多钱去做这一个地堡或什么之类的去做哦，所以当战争来的时候就会发进就是总统就会躲进去，然后国王墓那些高官也会同时躲到这座山里面，然后这一座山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那个指挥中心，因为它不太可能被炸，因为你要炸一座山是非常困难的，除非你有像美国那样子的那个非常强大的那种地方炸弹啊，号称可以炸70公里的那一种，那才有可能被炸掉。那中共的话，目前来说还没有，对，所以来说就目前而言的这个指挥中心还是安全的。然后再来下一页，它是直接挖到地下去了，是吗？对，直接挖到地下去，而且这个地下去它不是只是一个简单的设施而已，是里面的东西其实每隔几年它就会更新一次，它是全新的现代化设施。那这些那个图片啊，都来自于公开的这个新闻里面的截图。所以我也是想提醒你，因为我们嘉宾是一位台湾人啊，那么之前有发生过另一个台湾人，像馆长是吧？那个有去聊要斩首什么赖清德的狗头之类这种言论，然后被罚款什么的。那么你作为台湾人聊这些话题，有没有关系？我们提个醒。这是说如果因为馆长他做的那个事情，他其实是去威胁一个他要杀害那个国家元首之类的。但是我们这个视频的这个基料，我们主要在讨论的其实是说，中共有没有可能对台湾进行一个军事上的斩首行动？所以
两者来说的话，它在台湾的这个法律里面的言论的这个限制里面，还有一个本质上的一个区别。一个是可能是有预谋的叛乱行动。好，这只是说他那个预谋成绩非常的低。然后另外5个，我们只是这边是一个军事讨论的一个成绩。那军事讨论这个成绩，它不会有任何违反那个言论自由第一那个问题。好，那目前来说，台湾的言论自由，凭良心讲啊，的确是有一点在缩减。那这个缩减的话，的确是主要是依照国安的那个方式，就是说你必须要去触犯说跟国安相关的问题啊，比如说你威胁说你要在哪一天搞那个恐怖攻击啊什么之类的，那就是不允许嘛，就是不允许。我们毕竟上个月才发生过一次恐攻嘛，然后再来就是说或者是说你威胁你要那个就是要做什么事情，然后去帮助解放军攻什么事情啊，这个事情也是不允许，所以是跟国安有关的，而且必须要你本人去参与的这个事情，它才会触到违反的一个事情。然后再来就是说我们的就算你说违法司法起诉的话，绝大多数的情况之下都是无罪，然后馆长那个被罚款那个算是极少数的那个特例，我觉得还是蛮某种程度上，我觉得还是一种奇葩，就是说他做的有点太过分了，对吧？对，他做的确实是太超过，他其实是做就是真的是游走在一个言论自由的一个法律地带这样子。然后再来是说馆长的那个影响力跟我的影响力在不一样，因为我毕竟我也不是什么百万 YouTuber 什么之类的，我们只是小咖嘛。馆长他其实是一个超过100万的 YouTuber 什么之类的，他的社会影响力都很大，这些东西都会考虑在，就是在法律决定要不要处罚你这个事情的话，所有东西都会考虑在内，必须是非常严谨。对，当然，好，所以好，继续，好 ，OK， 没事就好，继续。好 ，OK， 好，然后我们这个说这个东西的话，就是说中共需要遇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总统他不会躲在一个房子里面，他会躲在一座军事基地里面，然后这里面的水泥掩体是非常坚固的，可能地下挖了可能几十公尺有什么之类的，所以就不会像委内瑞拉一样，就是说我今天我只是进去我就把那个保镖全部打死，然后就是把总统直接从宅邸拖出来。但是委内瑞拉那个马杜罗是这样，他也有一个像堡垒一样的，好像也有很坚固的门嘛。那么只是说他没有来得及逃进去，就被美军抓到了。就是说他有内线呀、内鬼，说把他出卖了，知道他在哪里确切的。那比如说台湾总统他还没有能够逃进这座山里，然后就突袭被抓走了，有没有这种可能？就是这个就是要回到的第二个事情，就是我们这边应该是我的那个这个页的应该是第7页还是第6页，后面会讲到这个。我有没有？我也可以先翻过去，因为我有去研究过，就是说士林官邸，就是总统住的这个地方就是刚刚那一条线。这页吗？不是，再上一页，再上一页。好。就是说，你从那个差不多14海里左右的那个范围的话，你要移动到士林官邸这一个距离大概是33.71公里。那33.71公里，直升机要飞过去是吧？对，直升机我假设它最快的速度是150公里，那已经是非常快了。那33.71公里的话呢，它的意思是说，你至少你要飞12分钟，而且必须没有拦阻的状况，全速飞12分钟，你才有办法去到士林官邸的附近去空降。好，然而呢，继续再看下一页，你会发现说这件事情就是它会有一点难度，因为台北它是一个盆地，它不是一个平原，不是说你想高飞就飞，想低飞就飞，你必须要越过很多的障碍物，你要上升，你要下降。那上升下降的时候，你那个气旋，就是气旋什么之类都会考虑，所以光是直接直线的走进来，就会有不少的。就是那个干扰因素会让你拖慢那个时间。假设原本可能说理想上是12分钟能过去，但是现实上你可能以目前的技术来说，你直升机能飞过去的时间可能大概是30分钟左右。那你可以看一下我们的那个视讯影片。好。好，然后在这边的话是一个2D 的这个图，就是模拟说，你从直升机假设你真的把那个赖清德给抓了之后你要飞走，你要飞回去，
你如果沿途你要飞回去的话，你会发现说，哎，这边因为台北的人口密度非常高，因为台北市有200多万人口，哦，那所以它里面其实你沿途经过的地方都是高楼大厦林立什么之类的，其实你要攻进来什么之类的，本身你要越过大量的障碍物，然后你就算要轰炸什么之间的，其实这些那个都市丛林它就是一个天然的这个屏蔽物，所以其实你那个解放军想要轰炸一些那个基础的那个军事点，或者是去攻击就是去攻击那个总统的那个侍卫所什么之类的，其实都有很多的平民的这个建筑的这个掩体啊，作为掩护。然后再来就是说过了平民的掩体之后呢，你还要再翻过一座山。哦，你翻过一座山之后呢，你前面这边你还有一坨那个人的聚集地，然后聚集完了之后呢，你才可能到了那个海边。所以说虽然是短短的是33公里的这个东西，但是其实你沿路上你会经过大量的这个建筑啊，甚至你还要很可能要翻过一座山，或者是你要绕过一座河出去哦，所以其实它的那个障碍物什么之类的事情就会大幅的增加你攻坚的一个难度，然后还有再增加你移动的一个时间。那移动的那个时间的什么之类的这个事情，迟迟5分钟就足以让台湾可以察觉，因为台湾呢有一个雷达站叫做乐山雷达站哦，那个在我们的那个题目的那个页面的应该是第6页左右，还有一个乐山雷达站。看一下第6页是这里吗？再往下一页。啊，就这一页啊。乐山雷达站的话，在中间这边有一个乐山雷达站，在那个新竹县和苗栗县那个交界。哦，那一个雷达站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定点，你看一下第7页。好，第7页的这边就是讲这个乐山雷达站，它其实是2003年才盖出来的，它号称是一个东亚的军演，就是它这个地方的那个雷达非常强啊，可以看得透整个东亚的这个一举一动。好，所以你这个那个中共的那个前置部署什么之类，因为他不太可能说一开始我就先把那个雷达什么之类都炸，因为炸了之后呢，我们有备用雷达在中立，那个炸了之后呢，我们就直接去开战嘛。但是如果你要像委内瑞拉那样子闪击，那你就是你要瞬间去行动。那瞬间去行动的这个状况下，你的前置作业什么东西的话，乐山雷达站都有能力把你的就是把你中共所有的那个编排东西都看得一清二楚。那发动的那一刻，那乐山雷达站就会即刻的去预警那个总统府，要通知总统要避难或什么之类的。对，所以这个乐山雷达站它本身的那个能力什么之类的，就会让中共在发动的第一刻前5分钟的时候就会被发觉，并且很有可能就会马上的就会马上的台湾就会有相对应的这个行动。那我们刚刚有讲过，总统唯一的行动是什么？总统唯一的行动就是你只要把衣服穿好啊，准备好跑出去，你进了基地，关了一个门啊，你就进指挥中心了，就在旁边而已，就在那个摄影观点后面而已，所以他其实也不用说怎么太大的移动，而且不一定是说你真的总统自己真的要起来，因为总统旁边是有侍卫直接扛着总统就跑是有可能的啊，所以就是说那个相对性来说，就是因为乐山雷达站的这个限制在它的那个侦测能力非常好，所以就导致说就是中共在开第一炮的那一刻一定会被击误到，而且你看那个乐山雷达站，它不是在海边，它是在一个深山内陆，那你就算你中共你想要先射一个飞弹过来好，那你也是要一些射飞弹的时间，而且你还要先保证不会被防空飞弹给拦截，因为我们这边台湾是一个半导体大国，我们也是一个飞弹大国，我们有很多防空飞弹。那乐山雷达站的话，它在这个位置你是可以经过非常多防空飞弹的，那所以它要直接在第一时间被摧毁是不太可能的事情。对，就有人说台湾就武装的像一个刺猬一样啊，有非常多的雷达和飞弹啊，像一个刺猬一样。但是对我们知道这次美军在委内瑞拉实际上动用了一种他们叫因为我是这种军事有一点白痴了，大概就是什么定向能的一种很先进的武器啊，就是可以直接瘫痪掉这些雷达呀和防空系统的一个敏感度。所谓的这是叫电磁干扰器。对，美军的中共应该会有吧？
中共应该会中共有这些东西。中共也有电子干扰器，中共电子干扰器的那个效能还是不错的。但是电子干扰器的问题是在于说，乐山雷达当然太远了，你不太可能说半个台湾你都有办法干扰。你干扰器的大概的一个范围，差不多是半径3公里，最多半径5公里，就这样。所以说你可以在那个士林官邸那附近用半径5公里的那个干扰器，这没有问题。但是我们的乐山雷达站离那个士林官邸也只有几百公里远，所以它没有办法被那个讯号干扰点给占到。那只要乐山雷达站它是好的，那你的中共的一举一动就还在我们的那个掌控之中。然后我们的这个桃园啊，还有那个新北什么之类的，我们都还有其他的那个军事指挥所什么之类的，就可以做一些应对。所以万一一个地方的通讯真的被切断了，除了那个电磁讯号之外呢，我们的台北主要的网络仍然是以平面网络为主，就是以光纤网络为主。光纤网络可能不会断，这个外面 WiFi 断，但是里面的光纤可能还是好的。所以那个讯号站，就是说电子干扰站这个之类的话，就是在于台湾的这个基础建设，网络的基础建设是很强的。所以相对性来说，你可以干扰，可以起一定的效果，但你没有办法完全是隔绝对外的通讯，这样子。对 ，OK。对，所以这是雷达站，它为什么就是说为什么这个雷达站重要？因为它实际上就刚好就设在一个你没有办法被干扰到的地方。对，或者是说你就算要干扰它，那你也得先穿过新竹县啊，得先穿过中立啊，得穿过台北。那台湾就是像刚才你说的，就是如果中共直接一颗飞弹去想把这个乐山雷达站给炸掉，但是这个炸掉的这个行为本身就是直接开战了嘛，那么你们会有这个备用的雷达站等等一些备用的这个应急系统就都启动了，对吧？那么总统也知道了，就进到那个山里就开始开战了，对吧？对，所以要打草惊蛇，就是你只要打了草，你蛇就被惊了；那你要打蛇呢，草就被惊了。就有点类似这种感觉。所以说第一集的那个没有办法像。就没有办法像那个委内瑞拉一样，因为委内瑞拉的话，它是防空系统在那一段时间是停止作用的，因为有人是当那个带路党 service way 嘛，那一段时间防空系统是停用的，然后他的那个总统的旁边也有非常多的卧底，所以在这些这种有内应的这种情况之下，那个迅速的那个。这样子进来，所以没有启动防空系统什么之类的。但因为这个事情就是我们最担心的呀，因为就是觉得中共对台湾的渗透非常的厉害啊。因为你刚才讲的都是这些网络设备运转这些建设，对吧？都很好，但是毕竟操作这些设备的都是人呐。那么如果关键节点上的这些人被买通了、被收买了，然后都安插好了之后，配合中共一起干这个事情，怎么防备这样的事情？对，这个就是地方，我们可以翻到第9页这边啊，全都有准备哈。再往下，现在应该还有一页，再往下一页，这个是吗？好，这里就是说我们的总统官邸在上面，我们的总统府在这边，然后你可以看到台北这旁边有1、2、3、4、5，有5个军事基地。所以如果你中共真的很厉害，买通了我们的人，至少你要买通5个基地的人。你才有办法把那个台北的这个东西给净空掉，对。那所以就是你意思说这5个基地是相互独立的？对，所以它其实是可以相互独立运作，它不是一个统一的职位，它就是不同的地方的宪兵队。对，所以如果你真的要搞内应或什么之类的，你得5个，至少你这5个的得都买，那难度就会蛮大幅的提高，尤其是在现在。台湾跟委内瑞拉有一个非常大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台湾的民意基本上还没有像委内瑞拉一样，所有人都讨厌马杜罗，所有人都想带路党。台湾的话，那有一部分的小害群之马当然会当带路党，但是他不会超过一个军队比例的5%或10%，因为毕竟台湾是有钱的嘛。这个军队不满，我们就直接一键加薪，然后把薪水往上加，但军队又满意嘛。只是其实人会害死，人会死亡，就是这个意思嘛。我们最近才刚要去加薪而已，所以你说中共要能够去买5个基地，
除非台湾真的是搞了一个内政不佳或者是什么之类的天怒人怨，然后所有人都不喜欢他，所有人都讨厌赖清德，到那种天怒人怨的程度，我觉得才比较可能吧。不然的话，其实你买一个基地，我觉得都很困难。OK， 那么其实就是综上所述，你认为中共即便想要对赖清德进行一个斩首行动，那么实际操作上的难度是非常大的，可行性很低，对吧？是，实际上操作难度非常大，因为你光是进来，从那个临海进来到总统府就有很多时间，然后总统官邸躲进山里面的应变时间非常短，然后我们的那个雷达站又离那个总统楼梯有一个非常安全的距离，然后我们这附近也有一大堆的军事基地可以当备用。对，所以单纯的这个总斩首行动，我觉得是这个困难度是蛮大的，所以就是和军官朋友就反复的去讨论啊，讨论各种可能，那最后的结论是不太可行啊，特别是台北这个地方治安是很好的哦，那所以台北这个城市24小时都有人在工作，都有人在运作，都有人在 party， 他们的那个台北有在士林和北投都有大量的酒吧是不夜的，所以即使是夜晚。都还有一批人是在醒，对，所以不会像那个委内瑞拉那边，因为委内瑞拉那边是很治安非常差的区域，晚上的话大家都在家里都不出门的，所以这个东西也会差很多。那如果民众今天看到那个直升机那边啵飞过来，马上就一波通报，搞不好那个新闻记者每个那个什么人手一镜头，人手一手机就直接开始拍了，所以。还除了那个军事的这个军事雷达考验之外呢，民众本身他也有通报的一个能力。那这么大的一个动作，这么大的一个斩首行动，不太可能没有人惊觉到，尤其是很多人都醒的这个情况下，对，那这样我们呢，进入到另一个话题啊，就是下一个阶段。因为我们知道任何的事情的可能性永远不是0%嘛，对吧？对，没错。赖清德，我们就算比例再低啊，1%、1/1000、10000%啊，对，假设他被抓走了，或者呢他被一颗飞弹去斩首了，或者呢他被中共的特务去暗杀掉了，或者毒死了，就各种情况啊，或者就是只是一个意外，他自己出现什么就挂掉了什么之类的，对，都有可能。所以我们想知道，就是其实因为台湾的这个整个制度体系跟中国是完全不一样的。对。那么赖清德，我不知道说挂掉会不会有点不尊重啊？但是 anyway， 台湾朋友们请原谅啊。就是 OK， 假设赖清德挂掉了，那么对整个台湾的这个备战或者运转有多大影响？就是说目前来说，台湾有一个短板一个城市的短板是说，我们台湾的那个。备用的那个领导链没有美国那么齐全。美国的话，他们在1960年代的时候通过一个宪法修正案，就是去规定说，那个美国可以有26个名单，就是说总统死掉，副总统接任，副总统死掉，然后那个什么，那个众议院长接任，参议院长接任的时候，噼里啪啦有26个名单之类的，确保就是即使有10几个领导层都挂掉的话，美国都还可以正常的运作。但是台湾的话还没有到。就是还没有未雨绸缪到这种程度。台湾的话，目前来说，它就有3个第一是总统、副总统还有行政院长。那这三个之后呢，就是要开会讨论去决定。所以如果是说，总统万一真的挂掉的话，副总统就会立刻顶上去接替职权。而副总统也挂的话，内政部行政院长就会顶上去接这个职权。那第4个可能就是立法院长，就是那个韩国瑜。之类，那万一这3个都挂掉，他有可能就是立法院长去接这个职权。但是目前头4个，那4个之后，就没有了。好，然后再来就是说，总统的权力有多大，它取决于那个总统的民调比如说我举一个例子，马英九马英九在那个2012年到2016年这段时间是不得民心他们还有所谓的马王之争就是。当时的立法院长是那个王金平那所以马英九跟王金平吵架，还吵输了那还就是那个什么就是马英九派那个什么王世民这是一个特检察总长王世民去监听王金平，然后王金平说我是立法院长，你敢监听我，你不要命了，然后就去吵，然后马英九还输了。这输了之后呢，就马英九就有点被架空，就半是一个半傀儡的这个状态。那个就叫马王政争。
所以说那个总统的那个权利，就是台湾总统的这个权利可大可小，取决于他的那个民意支持度。好，那因为我们现在的那个总统是赖清德，赖清德他有一个绰号叫做少数人总统，就是他这个人他非常的怎么讲，就是不得反对党的欢迎，就是说他这个的本身的那个作风也比较强势，比较霸道，就是说，只是一个，就是说，譬如说，有很多的小道消息讲，就比如说他以前当台南市长的时候，走在路上，然后有两个小屁孩去打他，然后就是或是说就是好像是丢他石头还是什么之类的，反正就是得罪他，然后赖清德表示说没关系没关系，小屁孩小孩子不要跟小孩子计较，然后回过头来结束之后嘛，对不对？过了2个月之后，那个台湾的那个检察长就直接把这些小朋友抓起来，然后判刑去关，就是那个，就是说他是搞一个表面上表现的很大度，但是底下会睚眦必报，是吧？对，私底下也睚眦必报这种的。然后这个事情就是不是只有一次，要很多次。所以赖清德的话，这件事情他本身或不是很讨人喜欢，就是说这个是单纯以反对党的那个角度来说。但是甚至怎么样呢？在民进党里面呢，赖清德可能也不被喜欢。为什么呢？因为民进党他们曾经有一个斗争，就是赖清德和那个蔡英文曾经在2019年的时候去斗过，因为赖清德觉得，我可以把蔡英文干掉，我可以选2020，就斗了一次，就先斗一次，然后赖清德被斗输了，然后后来说我认了，我当副总统，然后小英就是从2020到2024嘛，好，但是这个梁子结下，所以赖清德2024年当选之后呢，他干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只是清洗当时那个蔡英文的那个部属叫做郑文灿因为郑文灿他确实也收了一点钱确实有那个贪污的证据然后赖清德就掌握到这个证据，就把他给抓去关了目前还没有抓去关啦，等待判刑，但基本上是罪证确凿。所以这个赖清德的这个，然后赖清德之后呢，怎么样呢？又把柯文哲给抓去看守所，然后现在那个就是现在那个柯文哲判决也在判决嘛。所以赖清德这样子去斗一个斗两个什么之类的，表面上来说就是没有什么他没有什么那个可能被正面的对象，就是什么的，只是他是王，但是私底下大家都可能都不太喜欢他。万一今天这个赖清德可能不小心真的过世啊，或什么发生什么意外的话，我觉得以台湾的国内的这个风气的话，搞不好有一半人会好开心哦，只是他可能会这样子，所以以赖清德的这个就是目前的这个执政风格，还有他这个民调，目前好像他民调支持度好像才30%还20%吧，所以他万一过世或是没有办法再执行总统义务的话，对于台湾的这个影响相对是比较小，但是仍然会有一些影响比如说赖清德和他现任的这个行政院长我其实也忘记他叫什么名字，但现在好像是什么卓荣泰吗？对，是他现任的这个行政院长的关系其实是很好的，所以行政院长都会听那个赖清德的指示去进行一些那个任务或什么之类的。那可能赖清德不在的时候，那个行政院长他可能在执行日常的政务的时候他就会犹豫不决，是的，因为赖清德是一个比较果决的人，那他旁边的人没有他那么果决所以这个在执行的速度上的话会比较拖延或什么之类的。对，但是相对来说，副总统叫做萧美琴，然后萧美琴的话，可能大家不太知道，萧美琴的妈妈是美国人，所以萧美琴原本是有美国国籍的，只是因为她选立委的时候就放弃了，所以为什么那个萧美琴的话，她感觉看起来好像之前跟那个民主党关系都不错，原因就是因为她本来就是美国人。就是他本来是有台湾和美国的双重国籍，所以他英文本来也都非常流利，他也有那个美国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学历方式，所以他的借能耐什么之类都很快。所以但萧美琴的这个人的话，他的就是说他的外交能力是不错的，所以他也拼命的去跑外交或什么之类的，但是他没有那个实际执政的那个经验。就是他本身不是做立法委员，立法委员是审预算的嘛，他不是运作政府的，然后或者是去做大使，就是美国大使，去当台湾美国大使，然后那他也是搞外交什么之类的，所以萧美琴虽然他可以担任总统大位，但是他担任总统大位的那个操作起来的那个灵便度不会比赖清德好，因为赖清德他是台南市长出身，他当了12年的市长。
然后在当完市长之后，他又先当行政院长，行政院长当完之后又再当副总统什么之类的，所以他这一整串的这个过程中，他一直都是在于这个行政权的这个有关的这个机构去走，所以赖清德他的那个行政的经验是比较成熟，所以以赖清德过世来说，正常来讲，这些日常生活的运作上，一定会大受影响，但是在军事在抵抗之上。它不容易受到那个影响，为什么呢？因为在军事和所谓抵抗之上，我们的总统是不会指挥的，指挥的一定是参谋总长啊，一定是将领。好，这个东西有一个名词叫做军队国家化啊，意思是说，我们那个军队呢怎么样呢？它不参与任何政治的活动，因为军队只要参与政治活动，那是政变了嘛对。所以那如果政变的话，就会造成不稳定因素。那台湾的军队其实是已经是基本上是一个国家化的状态，也没有就算有将领想要政变，也没有旁边也没有下属想要去答应去搞他这件事情的这种程度。所以所有的这个军事的这个事情呢，这可能总统他有他自己的想法，但是基本上全都是参谋总长在指挥，那就是另外一个体系，就是参谋总长、陆军总司令、空军总司令，然后那个海军总司令，然后那个什么那个什么少将啊、中将、上将什么这些噼里啪，那军队有他们军队自己的那个一条的那个指挥链什么之类的，他也不会去受到那个总统死亡或什么之类的影响。也就是说，那个总统死亡的话，就是台湾的总统，以目前的这个政治的氛围来说，它更像是一种吉祥物。他如果真的不小心过世的话，那只是说少了一个脸，就是台湾政府就会变成一个无脸人，但是他还是有功能的。对，我听你讲这一段，其实我觉得反而现在赖清德在台湾这个民意支持度没有那么高啊，反而是一个优势。就我听完之后，我觉得反而是一个优势，因为你想啊，如果他是民意支持度非常高的一个总统，大家都很爱戴他，很喜欢他，对，那么假设他突然被斩首行动了，或者他不在了，那么这会非常摧毁一个民众的这种心理韧性。大家会很恐慌啊！我们这么喜欢的一个领导人他不在了，我们都很相信他的能力，他可以 cover 这个局面，但他不在了，那民众就会恐慌。但是相反，你说的这个情况，我觉得如果赖清德这么不招人喜欢的话，那他如果不在了，像你说的，可能一半人在那欢呼，那不影响大家的信心，是不是？对，就是不影响大家的信心，对，没有错。所以反而可能是一个优势。然后刚才还有一点特别有意思，就是你讲到，因为我们知道打仗啊，军事是一个非常专业的领域嘛，那赖清德是不懂的，那萧美琴也是不懂的，对吧？那这2天发生在中国的一个事情，你应该已经知道，就是中国的这个军委副主席张又侠被抓起来了，被抓起来，这个事情就跟这个形成一个对比啊，我觉得可能观众朋友也可以自己去思考一下，很有意思，因为关于张又侠为什么被抓起来，有很多的传闻嘛，我们都不知道真相啊。那么传闻呢，有这个中共现在放出来的消息放到美国，让媒体去爆出来啊，有这个华尔街时报这个魏玲玲去爆出来的，说是说张又侠把核机密去卖给美国，就等于把他打成一个特务了嘛，就叛国罪了，有点类似。但是这个我们都觉得超出常识嘛，就不太可能这种情况。莫须有啊。对，有点莫须有。但是另一个版本呢，我们就虽然非常八卦啊，另一个版本就是很不靠谱的一种八卦说法，但是听起来反而更像常识。就是说他们在军委内部在开会，开会的时候呢，当然习近平不在啊，然后张又侠是领导啊，给这些将领们开会，就说呢，说哎，你们一定要认真的去学习这个习近平的这些政治思想啊，就是一个下一句话就出问题了。他说呢，但是呢，你们也要记住，就是这个习主席啊，习近平，他不是一个专业的军人，就意思是他其实不懂这些军事的事情。然后说这句话呢，就是让这个，因为有内鬼嘛，有神会把这些报告给习近平，那习近平就生气了，你这不就是动摇我在军中的这个权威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对于张又侠的这个判词里面就有这个说什么严重什么这个怎么说那个词，我都不知道他们那官话怎么说啊，就是干扰了这个什么军委什么负责制啊，类似这些事情。其实我觉得这个版本反而有可能像是真的。那么你看啊，就很有意思，中国那边现在等于是把军队的实际上的最高领导人，对吧？就是
能够真正懂得军队内运转的，怎么去打仗的，也实际上过战场的这个张幼霞给拿下了。此消彼长啊。那么你现在在这个点上，我们可以聊一聊，你觉得张幼霞这个事情之后，中国是更有可能去打台湾，还是这个可能性在降低呢？你觉得是哪一种？我觉得张幼霞，因为张幼霞其实在我们的那个军事界里面，我们都知道，而且都知道他是一个非常能力非常强的一个将领。因为张幼霞他有打过对越自卫反击战，就打过越南。你这个很逗。等一下，我先要打断一下，你这个说法怎么那么的中共啊？对越自卫反击战，对，这个是完全是这个中共口径的描述啊，就包括这个抗美援朝这些词儿都是中共的口径，对吧？那因为在越南人的角度，他那个中国不是反击啊，中国就是侵略啊。是，对。所以你会用这样的词，我觉得特别有意思这个事儿。因为我是看维基百科去弄，然后维基百科上面是写对越自卫反击战，对。OK， 然后我还知道的事情是，其实那个反击战他基本上没有拿到什么成果，他只是打一打，可能拿了1座山或2座山，然后就撤兵了。然后听说打的原因还不是因为跟越南好像也没有直接的关系，而是因为当时四人帮，当时那个4人帮倒台的时候，当时的中共的因为群龙无首，政局还不稳什么之类的，所以邓小平却发动一场战争，其实是有一个团结的一个意味，转移视线，然后重新收编那个指挥权的一个意味，所以算是一种转移对内矛盾的一个做法。所以这是一个原因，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他给美国去交投名状啊，因为越南的背后的势力是苏联，那么当时等于邓小平想要去扭转中国这个经济情况，他要跟美国去交好，因为当时很快他就去访美了。那私底下跟美国的这个沟通是没有断过的，所以他当时是要去干这个事情，帮美国在越南去进行某种解套解困的一个行为，所以他等于是交一个投名状。这个战争肯定打的规模没有那么大，但是实际上中国军人的死伤是很多的，等于就是用这些人的命去实现了他的这些政治意图。对，是这样。但是其实那个战争打的就像你说的，他的这个规模和这个就是它不是很先进的一场战争，所以张幼霞在那场战争里他学到了什么呢？我不知道。其实也不知道，但是就是你们说他是一个很有能力的将领，就是你们台湾军事界啊，里面我们流传的知道他就是一个很有能力的将领。就是我想知道为什么你们觉得他很能力很强？因为好像是张幼霞他组建的像是一些先进的火箭的就是飞弹的那个群，对，火箭军什么之类的，然后还有他对于那个无人机的一些那个战略的那个开发，确实对台湾造成的威胁。就是因为我其实也不太懂，就是他们这个军端内部是怎么去写评价什么之类，但是我有聊过的这个军端在谈到张幼霞这件事情的时候，他们其实第一个反应听到这个名字，第一个反应是对他非常尊敬的。他是一个就台湾的军队而言是一个值得尊敬的对手，好，所以他们死掉来说，其实对于台湾内部的那个军队来说，大家是松了一口气，就还好，就是说如果到时候打的时候，这个这么强的不会是我们对手，还好，就可以稍微弱一点这样子，所以是要这样的感觉，好，但是我想讲的一件事情是这样子，中共的这个未来还不好预测，但是我们可以从他的好朋友俄罗斯去预测，普丁有没有大量的去清洗将领？他其实清洗不少将领，但是普丁最后有没有入侵乌克兰？有，因为他不用最强的，他只要听话的，就你打得多烂就没关系，反正你只要派人家一起上去送死，战争就可以一直继续进行下去。好，所以相对性来说，张幼霞就是他确实他有他作案的那个能力什么之类的，但是习近平并不一定需要具备到能力这么强的将领，他才可以入侵台湾，他可以是随便一个阿猫阿狗之类的，他也可以入侵台湾，只要他按下那一颗按钮启动的那个指令，那台湾就会入侵。而且我觉得这个张幼霞被清洗这件事情，它可能是一个就是中共这个制度下的必然。因为中共这个制度是
靠内部斗争的嘛，他们有一个和平的选举的那个系统，因为习近平也是靠斗争上来的，还把薄熙来给斗了，然后把很多人拉列他也都斗了嘛，所以对于习近平来说，比起台湾，张又侠对他的威胁可能更大，就是套一句赵匡胤讲的“卧他之下，岂容他人酣睡”。对，那这个东西也就是像怎么讲，有一本书叫做《国家为什么会失败》，就是2024年诺贝尔和平奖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这书，他是说这种独裁的这个政体什么之类的，它本身是一种压制的制度，就是说他会又怕他的领导人因为怕被推翻或者是被取代或者之类的，他去压制他底下的人民不可以做创新或什么之类的，所以导致说这个国家它很容易就走上那个固步自封的一个路线。所以就是说，在这个体制之下，我觉得张又侠他被清算什么之类的是一个必然路径。他就算今天不讲这一句话，只要他在军中有足够高的威望，随时随地都有可能被拿掉什么之类的。我在这点上有一点点不太一样的看法，因为现在整个华语世界都在说是张又侠的什么军高盖主啊，对吧？然后或者说对习近平产生了某种威胁，甚至一些听床师都在说张又侠和中共内部的元老帮在策动，想要把习近平拿下，是吧？我的看法不是这样，就我觉得张又侠无法威胁到习近平的地位，他可能也根本就没有这个想法。我觉得他被拿下很简单，就像你说，就是他不够听话，因为他资格够老，他的岁数也好像也比习近平大吧，好像。对 ，anyway， 就是说习近平真正要打台湾的时候，他需要的是能够贯彻他想法的人，就是我说打你就打，你不要给我讲什么风险什么这个那个，对吧？你就打，你该死多少人，该耗费多少，我们可以打。他需要的是这些少壮派去听话的。敢于往前冲的，而不是这种老态龙钟的有一堆顾忌。因为我有一个版本是说张又侠在劝习近平不要打，说给他分析这些风险。那我觉得也是有一定道理的。所以我的想法就是张又侠被拿下，就是由于习近平觉得我如果要打台湾的话，那么这个人就是一个阻碍，他会阻碍我的这个命令往下去传达，所以就把他拿下。但是当然了，我这个分析可能也有一些漏洞了。就是如果只是让张又侠靠边站，那可以有很多的理由，可以给他安很多的罪名。但是现在这个罪名安得非常的重，就是你如果是一个里通外国，就像中国什么说出卖情报给敌国什么，这个就是特务罪的话是可以直接判死刑的，尤其他还是军人，在军事法庭，这个就给的特别的重。但是呢。换另一个角度来说呢，也是合理的，因为如果你不给他这么重的罪名，那他底下的这些将领，他培植起来的这些势力不服啊，对吧？那你如果只是一个贪污，这就不是很大的罪嘛，在中国来说，那你如果只是一个指挥失误或者一些什么，你这个都不足以让大家把嘴闭上。但是如果把张又侠定在说他是把情报卖给美国之类的，那这个就很重了，底下就没有人敢去替他翻案或者替他说好话，没有人敢，就这一个罪名让大家所有人都闭嘴，所以从这点上我也能理解，大概会是现在这样。OK， 但是你觉得后面还是有可能会打是吧？你说习近平吗？是因为有人会说今年吧，就是2026年。你觉得？我觉得5年之内都还是不太可能，5年之内不太可能，因为我们中国和台湾之间成平日久啊，其实大家都是有点虎背背驰，就是没有那种想打仗的那种机车心情，因为俄罗斯是不太一样，俄罗斯从1991年苏联解体的时候，也不更早之前，阿富汗战争的时候其实就一直在打，阿富汗战争打完之后不久打车臣打完不久打乔治亚打完不久打乌克兰，它是有一连串的那个战争的经验去洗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是说造成说他们那个国内其实对于战争的接受度比较高，因为他们习惯了嘛。但是中国和台湾这两个地方的就是不太一样，因为我们已经很久没有战争了，所以其实大家对于战争的这个事情，其实大家是反弹或是不习惯的，没有那个动力去执行战争的。
所以我觉得这个时间还是可以再往后拖，还会再往后。我觉得明年不可能打，因为但是我觉得你这个角度，我们再分析一点啊，就你刚才说的这个理由，我觉得中国跟台湾的民情还是不太一样。你像中国那个社会啊，虽然就是和平的时间更久嘛，对吧？那从49年到现在肯定是没有发生过。那么但是呢，民意并不能够决定这个事情，因为如果习近平想打，是领导决定，对，就是他手里的军队去打就好了。然后中国那些老百姓是不知道这个战况的，因为他这个网络封锁了。那么直接靠这个中央电视台、人民日报去洗脑，告诉你们我们赢了啊！现在今天赢了，明天赢了，然后他们就 OK。但是呢，而且即便有人反对战争，就说我不喜欢进入一个战争的状态，他们也没有办法可以做，因为直接就可以进行一个军管，或者以我们现在正在交战作为一个理由，这是一个非常时期。就像说我现在有一个新冠疫情是一个非常时期，所以你们这个城市我现在要管控起来啊，不许上街，我配发一些食物，你们就在家都待着。他是完全有能力把中国老百姓完全锁死的，进入一个军管，我就专注于战争。即便有这个民间的不满，他搅动不了这个局势，这是中国的情况。那但是台湾我觉得不一样，它是一个民主社会。如果假设明天中国跟台湾就开战了，这个战争如果打得很焦灼或者很惨烈，那么我觉得我很担心，就是台湾社会的这个怎么说，这个抵抗的这种韧性能够坚持多久？就因为你进入战争状态，肯定跟你平时生活状态不一样了嘛。你很多生活不便，物价上涨，能源短缺，然后甚至会出现一些你身边的朋友的伤亡。那么台湾人会非常不满，那么政府的压力会越来越大。这种情况下，我想听听你的分析。我认为这个民主社会它有一个特性，就是它有所谓的，它会发生一连串的标志性事件。好，比如说，同样是民主社会，法国遇到德国42天就投降了，那英国遇到德国坚持抗战到底，美国遇到日本去珍珠港去弄啊，10年君子报仇1年不晚嘛，好，所以他的这个民主的这个策略，我觉得他有一个事情就是说，你其实事前很难有办法去预判说这个民主社会它到底会有什么样的那个反应，它完全就是说。会有一定的随机性的事件会去引起那个什么这个国家的决定这个国家的未来。我们就举乌克兰为例，虽然我觉得乌克兰它不是一个民主国家，我之前就讲过推过一个说法是乌克兰其实是一个披着民主外衣的苏联国家啊，但是我们先假定它是一个民主的东西。那取决让乌克兰决定去抗敌的原因是什么？其实很大程度是那个泽连斯基啊，为什么呢？因为泽连斯基他那个时候就直接讲啊，俄军在攻基辅的时候，泽连斯基讲啊，我要什么？我要弹药，我不要逃难的车。好，这里是我家，我哪里都不去。所以总统带头怎么样？天子守护我们君王死社稷，那底下人的他那个士气就上来。但如果今天泽连斯基跑了，或是那个接受美国的安排，就跑去盖流亡政府，那这个乌克兰还有可能抵抗成功吗？其实就很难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民主的社会它没有办法，就是它有一个很大的一个不预测性，它对于就是当时人的一个想法跟普遍的想法什么之类的，这个事情其实很大的，你很没有办法去事前预测说它到底有多强，会到底有多弱。那你说乌克兰？那抵抗现在大家想不想投降？其实现在大家想投降，因为大家都没有电可以用嘛，大家想投降。那有没有真的投降呢？还没有真的投降啊，撑了几年，撑了4年之类的。所以你要撑的话，你可以撑非常非常非常久。那你如果不撑的话，你可能1-2年就投了什么之类的。所以我觉得预测台湾的那个什么抵抗意志什么之类的，我觉得不准，而且我可以证明说为什么它不准。对，就这样。我觉得你这个角度也挺有道理的啊，就是因为我们想象，就如果赖清德没有被斩首，他还在这个位置啊，那以他的这种性格就比较刚强哈，比较的这个刺头，那么他其实还真的有点像是这个台湾的泽连斯基，是吧？有点这种感觉，他是有这个抵抗，他是肯定有抵抗意志的。那么他可能这种在战时的时候呢，他的这种性格就会被夸大，那么有可能会鼓舞这个台湾的人民。但是呢，又回到我们今天这个标题了。如果他不在了，换一个人，
如果他不再换一个人，那还能我觉得要看的是说赖清德什么就是去弄。如果赖清德是被中共直接击杀或什么之类的，那台湾的国内会实现极大的一个复仇的这个情绪，那会比赖清德活的时候恐怖、更可怕。对，会活的时候更可怕。但是如果今天赖清德可能是意外死亡，或者是生病了或什么之类的。好，那新接任，然后中共趁着这个空虚期去入侵的话，那可能结果就不一样。因为新接任的时候，那个一个人的那个领导还没有，就是萧美琴的那个脚跟还没有站稳嘛，那就遇到了这么大的事情。好，那万一如果萧美琴那个下座不齐什么之类的，搞不好台湾就投了。对，所以其实你觉得萧美琴这个人是怎么样？我们观察的不够啊，就是萧美琴这个人，你觉得如果她来带领台湾的话，去跟中国打这场战争，结果会怎样？我觉得萧美琴她没有足够的领袖魅力，她的领袖魅力没有蔡英文这么好，也没有那个赖清德这么好。他是一个非常能干的一个事务官，就是说，如果你用事务官的角度看待他，有功能性的看待他的话，他是很好的大使啊，很好的那个英文翻译啊，很好的一个就是或是说审预案之类很好的一个分析者。但是他要去领导什么之类的话，论领导的当然我不会想到他，我反而觉得韩国瑜更有可能比他更有领导能力，他的领导能力不如韩国瑜。是这样，所以我觉得如果万一赖清德去世的话，萧美琴在的时候去台湾，会在国安上其实蛮危险，因为萧美琴她本身还有她的这个个人能力、个人魅力的一个限制，可能这是她自己的一个是天生的一个限制，这没有办法，这不是她想要改变可以改变得了，就是她本身那个限制她的那个东西都不强。好，那在他的那个领导，就是领袖的那个魅力什么之类不强的这个情况之下，台湾就有可能会遇到群龙入手的情况。对。那么如果这个情况发生 ，OK， 你讲完，就是还是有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我讲的这个事情是政治上的一个情况，但如果你在打仗的时候呢，所有的东西都是交由军队去指挥，那就是军队的那一团体系去弄。所以说，即使是萧美琴脚跟不稳的这个情况之下，台湾仍然有一定的保卫能力，因为军事能力跟行政能力是分开来的。对，这个就是那个算是民主国家这个制度的，还有一个优点就是说，你不管是谁，就是民主国家这个国家的制度，就是说你一个很强的人过去，你也是绑手绑脚啊，像那个川普过去，也不是说他想怎样就怎样啊，也是被绑死说什么之类的。但他的好处就是反过来说，一个很烂的人上去。它能够保底，你不会真的烂到直接爆炸，还是可以还是有很相当制度可以对这个人去纠偏，对，有制度可以去保障啊。举例来说，像雷根总统在第二任期的时候，他其实是因为他之前有被刺杀过，所以他卧病在床，他身体不好。那卧病在床怎么办？那一个总统卧病在床，他就没有办法支撑他总统职任。可是雷根总统他其实有一个所谓的核心幕僚团，总共有11个人。那11个人呢，就是在雷根总统卧床的时候呢，主动把所有的国事全部一肩弹起来，全部下决策。雷根总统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演讲，好当个吉祥物，哈哈挥手，这样做好了就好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在民主这国家的这个社会，你万一这个领导人他真的不行，或他真的有那个身体上的一些问题什么之类的，旁边有很多的人可以帮他带啊，帮他去分担什么之类的，不会说一个人倒下，然后我就全部倒。好，这个就是民主社会的它的一个跟独裁社会一个不一样的一个地方，就是我们可以有备案。你现在说的这个情况，反而恰恰就是中国的这个情况啊。那么，如果习近平倒下了，或者习近平假设被斩首了，或不在了，那么很多人都觉得，如果没有习近平，可能中国都不想去打台湾了。这好像更多的跟习近平个人的野心绑定在一起了。你对，我觉得就是说，像就跟俄罗斯一样，如果普京的挂，那个俄罗斯还会入侵乌克兰嘛？其实很大几率就不会了。就是说，就是在一个独裁的这个体制里面，很多时候就是
独裁者领导人一个人想干嘛就干嘛，就是他本身就会取决于那个人，然后那一个人如果权力瓦解的话，很多时候你都会发生内战或内乱或什么之类的，因为你的整个权力都要重启，就有点像是一个黑道老大他挂了之后，底下角头小弟要抢地盘，然后那种感觉，对。但是我们也得看到啊，因为你想，习近平他也是由一个出生的一个婴儿，对吧？一点一点长大，长大到现在70多岁这个样子，他为什么会在脑子里这么的执念呢？说我一定要去什么祖国统一啊、台湾什么的，也是由于他从小受的教育一路过来的。那么其实这个教育就是中共一直在中国去做的事情，他就把这个所谓的收复台湾，他就等于写进了中国这个民族叙事里面。而且写入之后呢，那就在习近平幼小的这个心灵里去成长，对吧？最后成了他的野心。还有就是尤其到习近平的这10几年，中共的统治，因为他的执政合法性在发生变化。你像毛泽东那个时代，就最开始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那他的执政合法性甚至要解放全人类嘛，我们是共产主义啊，要均贫富啊，就一堆特别理想式乌托邦的东西。但是这样搞了17年之后，发现不行。饿死几千万人，这个事情搞不了，那就去文革。那到毛泽东死后，中共的执政合法性，其实中国人已经不相信共产党最早说的那一套东西了。那邓小平怎么办？到他那个时代，邓江湖这3朝就变成了执政合法性，就只有我怎么样能改善中国人的生活水平，我能让你们有好日子过，你就拥护我共产党呗。但是这个改革开放，这些包括人口红利这些事情都结束了，到现在那等于这个时代翻篇了。那么下一阶段，中国共产党，你还凭什么去继续的统治中国，或者让中国人去拥护你呢？如果中国人的日子越过越往后啊，如果越过越不好的话，所以他就要找新的执政合法性。那么包括什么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啊，然后什么祖国统一啊，这些叙事就变成了中共继续追求这个执政合法性的一个来源。所以这个就是我认为比较麻烦的一点，就是习近平即便不在了，他的继任者也很难完全推翻这一套叙事，就他不可能说台湾我不要了，台湾是一个国家，我们就睦邻友好，他不会这么说的。而且呢，我们知道现在中国有很多的小粉红嘛，对吧？在习近平这个时代成长起来了，这些人的脑子其实就和习近平小的时候他去经历文革呀，他经历毛泽东那个时代被洗脑是一样的。这些人被洗脑之后，等到他们可以在中国这个站到一些关键岗位，甚至成为新的这个领导人的时候，这个灾难，这个危险其实并没有解除掉。是，对，所以 anyway， 对，但我有一个问题想问你啊，因为刚才你聊到就是说，台湾的，因为我们知道，不管是萧美琴还是赖清德还是韩国瑜啊，就是他们毕竟都是政治界的领袖嘛。那如果你进入一个战时状态的时候，是要军事这个系统完全介入，他们其实由这些将领啊、军官他们来更专业的来判断和解决，对吧？是，就所谓的将在外，军命有所不受这种感觉。对，没错。但是我们尤其我频道的观众可能对于台湾的这个军事系统特别不了解，所以最后想请你再去这方面给我们解答一下，就是台湾的军事系统，比如说它的运转现在良好吗？有没有什么腐败的情况？然后它的内部团结吗？分一些派系吗？那么在战争的高压状态下，他们有没有可能分崩离析，或者各有各的主意？有的人甚至是不是有被中共渗透的这种情况？那么也许这个部队就倒戈了，那这个影响就非常的恶劣了。所以总体的这些想听你分析一下。我们要讲的话，因为其实这些东西的话，有不少东西它有分机密范围，但是一样就是说我不会知道全部，但是就是就状态的这个情况可以弄。前几年在2017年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参谋总长啊，参谋总长就是那个反正就是军队里面最大的，因为三军统司令就是总统嘛，就是下一个就是参谋总长，就是军队最大的那个人员，他叫做沈一鸣，他是空军空军将领出身。好啊，他去搭直升机去视察的时候呢，不小心这回是死掉。好，那沈一鸣死掉了之后呢，就发生了一件事情，就发现说，很多的那个同袍啦，有退休的啦，没退休的啦，或者是那个什么底下的人啊，什么之类的，不约而同的都是去想办法去悼念他什么之类的，然后都说他是一个好长官啦，什么之类的，就是感念他的很多，黑他的人非常非常少。
那其实就是说这一件事情，就是显示说，我们台湾的话，这个军队内部，虽然有很多不透明的这个地方，但是他们选拔总司令啊，选拔那个领导的这个过程中，目前来看还是通畅的，至少你选出来的那个人，那个领导，他是可以服众的，就是大家都可以是爱戴他的这个东西，所以就是台湾的这个军事的话，他的那个领导这边有这个能力，然后再来就是说。到时候台海真的发生战争，领导军队的不见得是台湾人，可能是美国人。我们台湾有一个计划，叫做美国将军台湾的守备，就是美国人派最强的4星将领过来，他就是在航空母舰外面遥控指挥，然后台湾人就照着美军的将领去弄，因为美军的将领就很悍嘛，就是真的什么沙场打过无一不语，然后西演军校那是几千万美金可能在培养那个将领，好那种将领好来派你，为什么呢？因为台湾跟美国，台湾用的武器基本上都美国的，然后台湾用的那个军事的教科书什么之类的，基本上都是美国的，然后台湾的那个军事训练什么之类的，大部分也都美国的，也有美国人派很多将军来训练，所以。现在也在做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很多的指令从中文的指令变成了英文的指令。好，那这个东西它是一个持续的东西。当这个东西完成的时候呢，怎么样呢？美国只要派将领过来，好，我们台湾就说哦好，你接受，接手之后美国就直接指挥，美国的将领直接指挥，台湾人直接执行。所以到时候的那个军事的将领不一定是台湾人，可以是美国人，而且是很强的美国将领。好，那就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叙事。我觉得，因为毕竟双方还要分享这个情报嘛，对吧？那么等于就是说可能大部分更好的对于这个情报的获取，也是要靠美方这边来提供。那么如果由他的将领直接分析他一手的情报，然后只是指挥台湾怎么去应对，那可能这个效果那是如虎添翼。这个东西是因为美军的将领是真的是非常厉害的，就是大家都知道。好，所以就是说，台湾的这个军事指挥系统，你要分析说到时候是台湾系打还是美国系打。好，那彼此之间，因为美国系打最大的问题是说，上面传的那个命令能不能准确的传到下面是每一个阿兵哥都可以懂英文啊，能够准确的记到这个命令，其实那是另外一个问题。那如果台湾系的话，最大的一个问题是说，台湾的将领没有实战经验，不像江右侠还有打过那个战争，我们台湾的目前来说一场都没有打过。那没有打过的话呢，一碰下去，你哪知道是好还是坏呢？是这样子所以台湾的系的话，就是说目前呢可以确认说，那个将领都受挨戴，但是缺点就是因为真的没有打过实战，不知道。好，美系的话就是美国方一定是派最强的过来，但是台湾的问题是说，他有没有办法去贯彻那个，就是台湾的人有没有办法照指令去执行？对，所以目前就是这2条线都有可能会发生。好，这个战争究竟什么时候发生，我们都没有办法预期啊。那当然，我们希望它不发生啊。但是呢，如果发生的话，那你作为一个台湾人，你担心台湾的未来吗？还是你觉得台湾一定能赢呢？我觉得台湾要赢的话，蛮困难的，大概就是你觉得蛮困难的？对，我觉得台湾的结局跟乌克兰不会差太远。会割掉一些地啊，丢掉一些主权啊，什么之类的，然后沦为附庸，沦为傀儡，是比较可能的一个结局啦。但是台湾跟乌克兰不一样啊，它这个没有这个战略纵深，台湾还怎么割地啊？台湾这离岛是可以割的啊，金马离岛就是金马这个是这个对啊，所以我是觉得台湾的话，当然就是说目前我觉得由于中共有一个那个什么无人机的一个问题嘛，其实中共现在在俄乌战争里面，它是一个最大的军事赢家，因为所有的俄乌双方的无人机都是中共提供的。那台湾的话，据说乌克兰有用台湾的无人机，然后被乌克兰军方骂是垃圾，所以就是乌克兰军方就没有骂台湾的无人机。就是说，在无人机这一块的话，目前的台湾仍然是处于劣势，客观事实去做。所以我认为现在最好的一个台湾最好的剧本应该是想办法去缓和跟中共的关系，去拖延一些时间帮自己多争取一些时间。因为目前来看，一个无人机战争的这个流行什么之类的，这个战争在继续打，那就是中共的那个无人机的
技术正在突飞猛进，这个拉大，只是10G对于台湾来说，相对性比较不利。我觉得比较好的一个就是目前比较好的做法，好像是拖延。那其实目前台湾的民意啊，也大部分都往拖延的方向去倾斜，所以我们对于亲中的国民党和民众党的那个民意意见在升高，就我们会希望情势去降温，而不是说情绪是继续往办证的方向去倾斜。所以对目前来看的话，我们这边是比较喜欢拖，但是拖并不代表说，我们就会投降，会就不打。一方面是拖，一方面怎么样是要做，或是之类能和平解决，当然是和平解决就好。如果不能和平解决，也不可能束手就擒啊。啊，这只是一定还是就是说，人家来打你，你不可能就是乖乖让人家打，还是要有趣。对，从这个爱好和平和这个台湾人角度，你刚才说那些我都能理解啊。但是其实从中共或者从习近平的角度来说，他打不打台湾，其实并不取决于说，台湾是哪一个政党，是不是亲中的，是不是表现友好，说了什么话，这个习近平都不会考虑这些事儿了，对吧？对，就是他会根据，就像台湾可能需要时间去发展自己的无人机，去筹备一些事情，但是其实在中国这边，他也是看着自己的棋盘去决定我到底哪天去打，因为他找一个最合适自己的点嘛。所以最后一个问题吧，我们时间差不多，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你有没有这种可能，就是说真正打起来了，那么台湾在美国可能日本之类的帮助下呢，打得很不错，台湾人民也非常的英勇，结果呢打着中共崩了。我觉得蛮有可能性蛮高的，因为中国我觉得目前来说有一个致命性的弱点是粮食，因为中国的话，粮食自给率虽然号称是90%，但其实它的那个重要的东西，譬如说黄豆啦，然后大米什么之类的，他们只有米饭可以自给，但是黄豆什么之类的都还需要依赖进口，所以如果那个西方如果能够实施粮食制裁或什么就是粮食制裁还有一些经济制裁的话，是有可能让中共的那个经济直接往下崩。那往下崩的话，因为目前来说，中国的这个统治的正当合法性来源于邓小平时代的这个经济起飞嘛，就是你中共做得好，给人民吃好穿好，人民就信你。那当中共经济崩的时候，那一个统治合法性还适用吗？其实就不一定适用。所以中共是有可能会解体的，就是说在打的时候，我认为中共解体的可能性绝对是存在的。而且其实我认为啦，以现在来说，虽然中共现在的这个经济发展遇到了瓶颈，但以客观来说，如果你以5G 啦，你以电动车之类的，还有甚至你 AI 之类的来讲，中国并没有真的输，就是说中国的经济并没有真的到无可挽回的这个地步，因为它其实在电动车、在 AI、在无人机、在5G 这方面，这些最领先时代的科技上面，中国都还有能力跟美国一较长短。所以其实以现在来说，如果习近平只是想要延续他的一个政治的这个生命，他靠着这个经济的策略去走，也绝对没有问题。但是如果他要把经济这一些策略全部打烂，还要决定使用军事的这个策略的话，那他就会有更大的不确定性。是，没错。OK， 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虽然我还有好多问题想问你啊，当然这个肯定是问不完的。我们以后再约吧。对，我们下次再约啊。欢迎政委这次来啊，也非常感谢你，谢谢，也谢谢所有的观众朋友们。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希望战争不要爆发，拜拜。对，是，拜拜。